Hello， 大家好，我钟姐，今天我们出来巡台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到了这边是位于丰原这边。那我们好像事隔至今，很久没有来丰原这边巡台拍片了。那今天又来到这边，就来这边小玩一下吧。这台东西摆的也算是蛮不错蛮的。然后重点是上面有一个夹送，但是要夹14，它送了一个温热饮水机，看上去蛮高级的，感觉好像非常的不错。那我们就拼拼看吧。虽然14是有那么点多，但是就要看这台的台性了。下爪慢的，这个下爪速度很不错，还有这个甩幅，但是爪力就不知道，也不知道是不是东西压着，爪力好像也有，还好，但是我先这边可以动一下吗？然后它这个东西要打到14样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其他的不知道在哪。哎，两个，有两个东西在我前面的，往前射，行动电源，那我先来。啊，对啊，它卡到啊。只是这一台哦，哎，两个。如果真的14达不到，那一个飞机是12啦，也是有点多。来，我来这边。便当盒呢？对啊，这便当盒看能不能拉上去，因为其实这一台。它的值钱的商品都放在那个角落，全部都在那边。哎，便当盒捏得起来，那如果一个东西下去补，应该就拜拜了。它是勾到机型甲啦。哦，是吗？对啊。二手。然后这边这个东西看能不能下去，这两个下去。下去补一下那个便当盒，便当盒好像也没办法当平台，只是这边就有埃及达人的时光机啊，新货，还有011药，那个下面是不是公仔就不知道了，全部看不到。对啊，因为都被塞住了。哇哇，上面有勾到吃不来耶。对啊，全包。哇，这一个我先往这里攻攻看好了，因为它还是有缩洞口，还是有它的防御在。哦吼，来这个角度，不然这台的你看它的甩幅是真的蛮猛的。哎，起来！可是爪力不够强。没有吸行甲，一样起来，起来直接慢慢滑掉。这个走开啊！这个下来之后，可以拖一下那个埃及达人之类的。太颠了啦！也是可以试试看呐。只是重点就是上面有东西，像这一个，也许大甩过去直接吃到，因为它是有盾的，一扣到就会起来。射过去，好。哇！那个一定是重的。哇，那边有一个障碍物啊。往前射，它是空拍机，出来。它如果勾到的话，如果它一出来，你绝对上去。只是现在这个，还是你先把那个小东西出掉，也可以。那但是这个要先去旁边。
哇，这甩浮。来了。哦，轻啊，这个轻啊。靠自杀呢？对啊，这边的带上去一下。哇，这个要走开，我要把那个空拍机拖出来。哎哎，弹，再过来一点，过来，有。你看，自杀。各种自杀，来，空拍机。这空拍机其实它不重，啊，它有透明盒，就不知道能不能插得到。哎呦，那个超级充电是不能动，不能动，那个不能动。感觉那个，哎，起来了，再一次，啊啊，哇，中了。哎，嗯，扣不到他呢。对呀，真是的，扣到，射，哎，哎，扣出来。对，先拖。可以可以，有了，他应该勾到，应该会勾到，哎。哎，这颗有这么重吗？再一次，这样嘞。哎，不知道。等一下，我们先再带一点点出来，我们先把前面那个攻出来。这个怪怪的，完全没动哎。这颗没有这么重啊。哇哇哇哇哇哇！如果它能起得来的话，14应该不是问题。但是，哎。三爪，三爪，而且要扣到。哎呦！哇塞！来呀、啊，这个空拍机，这空拍机要先出啊，先出来。这角度尴尬哎、欸。啊，哎、欸，好好好，来来来，能出都是好货。中，再捏一下。对啊，捏少一点。OK。现在到底几个了？好像大约六个，我算一下。我们已经夹七个，那七个。已经过半了，我们快要拿到饮水机了。只是这一个，这个要想办法变位置啊，插下去往前，把它丢在前面去。前面，哇！因为其实这个商品它不重，但是它是因为一般爪，爪力有限，然后这边嗯有了，喂、啊，抽到吗？哇，什么这个时候整个哎是吧，这哈喽，哇，先不理他，先不理他，我看能不能这个，哇！如果他能把它吃出来，我等下打这一颗，这一颗就算稳稳的了。但是又要他的爪力就出来了。OK， 哎、欸，啥啦？这一颗啦。好吧，也行。三爪包到。哇，这一颗。他可能只能三爪。
对。对啊，哎哎，射，很好。哎，哎呀，他怎么自己转？然后啊，动的喇叭。哇，那这个这样子，我们十四之路有点小坎坷哦，因为很多东西都要渐渐的要动掉了。哇哇。我这是烦呐！啊，不是不会浮，射，没办法，因为它缩洞口卡住，哇，真的是。那这一颗应该先出，这颗先把它想办法把它出掉。后面我觉得右，我觉得我们右边是完全不行了，因为右边你看，像这个时光机也有点尴尬。上面那个如果下来的话，它只能当平台，它不能打，因为这一颗完全。完全动不了，所以如果我们真的要夹十四的话，只能你看这个完全动不了，只能往前面那边的东西把它抽上来。就差点又回来这里而已。对啊，有了吧？出了一个重点，不错。这样子，这个先在这里，然后这个必须先，终于乖乖出来就好了，终于出啦。然后现在越后面我们越尴尬，因为它四十五度角那个斜坡都是整个斜得很漂亮，如果我们抽个一个东西起来，这个斜坡会不见。所以我觉得如果真的要打十四的话，这一堆动后前面的，对，前面后面开始要把它动了，不然最多这一个吧。最多这一个出来，然后用前面的把它夹到十四过来。来，我们目前进度夹九了，夹九应该，我觉得那一个要先出掉，我们要先把上面那两个挑出来打。挖得到吗？好像可以。这是要先把黑色弄掉。哎，黑色能弄掉当然最好。卡一下，再推推二收，把它带下来，直接出也可以。哎、欸，出来，来哦，剩五个。哎呀、啊，这个一二三四五，应该出来了，耶、yeah, ，漂亮，完美。哎呦，这一个哦。对啊，我在想还是这个我们要略过啊。夹扁。对，夹扁的，这一台扁的很好打。全包外丢。一、二。太高。啥啦？没有要打他，就他一直来啦。全包。一、二。多段小溪，哇哦，哇！不然他就去旁边嘛，那边乱。对啊，这个完全阻碍啊。好，先这样，先这样，先这样，因为我们现在剩五个，一个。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，前面应该是可以出来。就是要捏它的边。对，那这个先下来，八卵。哎、欸，他先出。漂亮，我还有在想这个呢，能不能直接后面那个抽起来，直接把它飞上来？因为这台甩幅够大，
但是以这台爪力，那一个应该是一个手机架，应该会有点小重量。先这个，嘿，好，来了，我们打散了，现在就是我们的考验了。因为现在如果我们前面没有像刚刚那样子的状态，就完全就是要拼技术了。哎，但是要先动那一个。对。来了来了。哎，还是这一个。出，尿，来了。有两个哦。OK， 这样子一个大甩。这样子给他戳上来过，哎、欸，你前面那个不先出？啊，先出好了。我原本想说他是直接拉上来，直接出。这个先来吧，吃到。起来了，起来了。捏两个，出一个。出，哎、欸，都没有啦。哇塞！哎、欸，都被卡住了。对啊，他那个缩的刚好那个点都会卡到爪子。丢，这个太轻了。哇，难度来了。这两个真的太轻了，上来过来，哎，哇，都请你捏，他在干嘛？断式哦，拖呀，啥、啊？再一次，包档，一二，啊！上来，怎么都过不来？哎呀，刚刚那个斜坡啊，太高了。第十二个，我们还差两个。那个手机架怎么那么轻呢？哎，来，八鬼，打不过。哎，这个，啊，不行，不然就是。逆这个看看，好像可以哦。对啊。哎呦，来了，我们先处理这一个。哇，这个手机架正常来讲应该会有点重量才对。全包。哎。全包。哎。OK， 来，这防风打火机应该就中了、哦，合金的，而且还是合金的，中，没有机会，就这一个的，可以可以可以，来捏宝，哇，完美，哎，我们总共加十四，可以拿到台主上面送的这一台。温热饮水机，而且它的外观看上去非常的不错，但是实际打开到底
有没有像外观这么漂亮呢？不知道，我们就先去觅一下台主。好，我们今天夹完了，今天我们总共夹这样吧。这边有一个一袋完全爆炸的一个袋子，然后还有一颗埃及达人，还有其他很多生活小配件，所以今天出货感算是非常的不错。后面呢，我们要来开箱一下那一颗饮水机，那颗饮水机外观质感看上非常不错，但是就实际不知道，就开看看。好，我们来开箱一下这一颗饮水机，这一颗，这一台，因为感觉它不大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它有没有跟它外观一样那么的有质感，就是这一台哦。怎么那么像塑胶啊？对啊。没错，就是塑胶。塑胶饮水机。饮水机通常都塑胶的吧？很少有合金或者是铁的饮水机吧？但是它整体呢，看上去呢，蛮不错的。那你看它装水是铁的吗？不然它热水怎么办？热水哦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这里面，塑胶，但是也不一定啊，因为它，但是它很像那个呢。有没有？你有看过那人家办公室的饮水机？就这一颗在这里，然后上面插一罐大罐的那个水。就类似像那样子的功能，因为它这边直接设计就是这样子，应该是啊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这一台的功能了，它就是用那个最大罐的那个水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一个就是按压，它就直接出来，就是一般的饮水机，它就是你上面只能放可以直接饮用的水，而不是等到它加热完，那个饮水机整个流程跑完，它跑到那个温的那边去变成比较冷却，然后可以喝。这一台就只能只限用那个可以直接饮用的那种大罐水，然后这边就是直接喝的，这边就是热水按压，按下去就会热水跑出来。但是里面的构造呢，我们就不知道了，只是整台非常的轻，它整台就是真的是真的非常的简易。那这一台应该就开箱就这样子吧，因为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功能可以介绍。它的刚刚跟它的外箱好像讲的是一样，就是人性化，一键操作就这样子。好，这一台开箱就这样子吧。那个饮水机我们实际也开箱完了，也就是那么简单化的设计。好，那我们这次就夹这样子吧。这次抽奖要抽什么呢？还是应该就是里面 CP 值和价值最高的。这一颗，这个是埃及达人的那个算是蛮新的货，然后它是10000的容量，然后它里面的线就是直接是内砍式的在里面，然后可以直接拔出来用。这一颗之前有开箱过，我觉得也是非常的不错。那我们这次抽奖就抽这一颗蛮不错的行动电源抽奖送给大家。那这一颗的抽奖办法在片尾，大家看一下，喜欢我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拜拜。